很新鲜啊，应该也是刚死的。还能吃吗？还能吃的，很大条。看我挖这超大的海豆芽。马上要凌晨1点钟了，今天草味还不错，我们去山海看看有什么捡的。又是熬夜的一天哦。今天我们依旧是有啥捡啥。对。这有个大的金母螺，这个每次都是金母螺开头。它是不是就这个季节才有啊？是啊，过了这个季节又没有了。看到有一个蛮大的青口，对，那边绿色的就是。这里趴了个皮皮虾，对吧？对。哎呦，弹我呢哈！这长了个海豆芽，还得抓住它，不让它跑了。我走了半小时，连海豆芽也没发现。这里的海豆芽都是超大个的，这里还有一个缩进去了，但是它跑不了多深了。这还有2个呢，这个和这个。一抓了，这里有个扇贝。辛苦奶井哥啦，又拎桶又拎网兜的，把海鲜都给吓跑了。这里有一个海豆芽，挖回去你会做来吃吗，奶井？会，反正老妈喜欢吃，老妈会做。都是这么大的。奶井，我这有个大车螺，哎呀，活的吧？活的，还是你运气好。这又冒了一个耳朵在这里。阴了。终于看到一个带子螺了，烧鞭炮，快点！天哪，这个能发现也算你厉害了。我要小心一点挖。我要仔细的拍才行。我要小心一点挖，不要伤着它。来个巨无霸，怎么样？是挺大的，你看这纹路，看这色泽。对呀，来给你按摩一下。夸张了。这个吉姆螺好大。这里怎么会有这个啊？啊，又来一个。我们的苦日子到头了。说得好。刚才走的我都想回家了，我跟你讲。有个青口。超大个的毛蛤蜊。这扇贝。小心，这里有条鱼啊！活的吗？不知道哎。什么鱼来的呀？是腊鱼来了，我看死了，很新鲜啊，应该也是刚死的。还能吃吗？还能吃的，很大条。这有条鱼搁浅了。柠檬鱼。我不抓它。奶井，这有条斑马鱼。斑马鱼。哦，我瞎取的名字来的，什么鱼啊？龙利啊。啊。这活的，这鱼挺漂亮的哦，也好吃。活的。这趴着没虾啊。
我刚也弄一枚，差不多。这个很大，这刺扎到的话，很酸爽。老妈喜欢吃这种小柠檬鱼。对呀、他去买来吃，夹一顿给他。对，可以。嘿，这里也有一窝。这有个螃蟹，刚刚没有发现呢。那里是不是也有个？是啊，活的，还挺凶。这有一条鱼伪装的很好啊，哎呀，还挺大条的。哎呦，夹不起来。哎，出不来。跟我捉迷藏哎，乱七八糟的也够炒一顿了。快3点多了。回家吧。分成2顿煮啊。开海喽！对呀、有虾做了。今天焖个虾米豆腐，女儿爱吃这个。先泡个几分钟。这个熟了长这样的哈、是，还有睫毛的。哦，清口肥哦。看着就好吃。还没炒呢。爸爸给你焖了豆腐哦。包的。一起吃。和啥一起吃？这是海豆芽，有点嚼劲，还蛮鲜美的。我还是第一次认真的吃这个海豆芽。弟弟吃的真香。爸爸焖的豆腐好吃吗？好吃。
姐焖的这个鱼也好吃啊，真的，爸爸焖这个鱼好香啊。最深最细最向里，飄過萬里遙，最是最意最想你，是誰還像長橋？從灰灰暗暗這個藍，翱向生活中的你，透出啲真心偏偏你，未需